这里面有3本书。好，来看一下，它这个封面那么花啊！来，首先一本啊，合成器音乐创作法，99种技法一次学会，原创音色随心所欲。它这个是一个平板上的一个软件，这个软件我没见过。基础原理、实务方法、关键参数，最有态度音乐创作法啊，蛮有意思的。好，我们来看第2本啊，电子音乐创作法。这个作者是什么？竹内一红。这个呢是混音前的基础知识啊、专业啊、混音与声音制造的基础手法、电子音乐混音10大技巧啊。他还这种介绍了一些，比如说近几年比较流行的 lo-fi 这种风格啊，对吧？还有这个 new R&B 啊，图解音效功能、影视动画、游戏场景、声音特效制作法，小川哲弘写的。那么情境分析、声音设定、加工修饰，好懂好玩好操作，35种特效一次学起来。合成器、收音设定范围、功能序列、效果、环境音、拟音、效果音，各种各样啊。这个是专门做那个 sound effect 要怎么样呢？有一种架空的，对吧？虚构的、科幻的这种作品里面，那用合成器制造声音他告诉你，对吧？有些什么呢？比如说这种噔噔噔的声音怎么做啊？还有这种咚这种声音怎么做biu biu 声音怎么做这个蛮有意思的啊。而且这是个日本作者啊。其实你说声音设计呢，这个东西呢，我前2天也跟行业内的一些同行有聊过，就是你像现在像这种声音的表现欧美系跟日本那种风格现在这种风格差异越来越大你一听这个声音你就知道这肯定是用在日式 RPG 游戏里面，有的声音你一听就知道是欧美的游戏，对吧？所以说呢，就是这本书倒是可以，因为是个日本作者嘛，所以说他可能他的一些做法呢，可能还是蛮标志性的因为日本的游戏产品它那个声音设计就到现在还是蛮标志性的。你比如说有些声音，你可能你感觉那个声音的音质就像15年前的东西，对吧？但是他现在还在用，为什么呢？就是因为我是觉得因为我也这么跟同行说的，就日本因为东亚文化里面就有一个传承，所以说你有些东西感觉音质很差，但并不是因为这个东西他们不再去做加工和去做改进，而是因为就保持那个样子。因为这个东西就像很多日式动漫的 ACG 里面很多东西的声音表现呢，其实它可能10年20年都是这个样子，它都没有做很大的变化，因为它已经变成了一种DNA 基因刻画在这里面，所以你去看日式的动漫还有游戏里面的有些声音表现它就这样，它就固定住了所以说它有些东西不需要你去做很多的创新，就是你怎么要把那种日式的东西给味道做出来，这个很关键。但像欧美的呢，它可能就是不断的在翻新，就欧美的那个声音表现呢，就做的特别花他们的技术一直都是最领先的，对吧？所以说我觉得也包括就是像技术这一块，日本那边很多的这种 AV 方面的东西我指的是 audio video。AB 方面的东西，它其实有很多的技术它可能还是10几年前的东西，到现在还在用这个也很有意思。你像有些东西可能在欧美那边早就淘汰了，但日本那边还在用，对吧？就像有很多人就觉得很有意思的就是日本直到2021年，就是官方政府才刚刚宣布3.5寸磁盘这个技术，官方宣布淘汰。你说这么3.5寸这个磁盘这个技术，其实在中国就早就淘汰掉了。但是你可能都觉得非常夸张的就是日本那边装个 Windows 8系统，居然还要用3.5寸磁盘装，哇，几千张磁盘这样一张张装过去所以说就是他们那边技术的
变化或者技术革新啊，没有那么快。他们不是没有好的技术啊，日本那边好的技术非常多。因为你想，你光是做这些什么电子音色啊，做这种现代舞曲啊、现代音乐啊，你那些乐器，那就是日本。你一说到电子乐器，人家就想到日本三强，对吧？Korg、Roland、雅马哈。就想到日本三强，所以说他们不是没有技术，相反他们在这一方面的技术还非常高超，但是呢，就是他们的做法、理念还有一种传承的，他们就是非常讲究那个东西，所以我也觉得就是像这种书啊，而且都是日本人写的这种音乐技术的书音乐或者说声音技术方面的书。它里面可以传达出来的一些信息，这个也是日本现在音乐的一些，可能也是一些比较核心的一些东西，对吧？essential 的一些东西，比如说比较精华的一些东西，因为像我们就不说 AC 级的这种声音设计，光是那个音乐这一块，那日本你要什么音乐，日本都有，而且他们都玩得特别极致。从那个流行歌曲从民谣一把单吉他的民谣，对吧？到流行歌曲，到那个说唱音乐，对吧？到电子舞曲，到死亡金属，对吧？到未来朋克、cyberpunk 这种东西，什么都有。所以说，对于这一块也不用太多介绍，因为懂的人都懂。因为日本在音乐那个音频声音设计这一块一直都是非常领先的，而且呢，他们还可以把自己最纯粹的东西还保持好，这个是很多国家地区的从业者做不到的，所以说这一点也的确令人很钦佩。